就剩下10天，首漫屋的张家界古下森林公园畅游联考门票它来了，原价1998，现在399到手，就卖10天，12月19号到29号，千万不要错过。听我算笔账，张家界门票单次包括索道是要521，这张卡的话呢，从2026年全年呢是无限次入园，天子山、黄石寨、杨家界、袁家界3条索道加1条百龙电梯都可以无限坐，399承包1整年的阿凡达仙境，来一次您就血赚，全球游客都可以用，就3个时间段不能够约，春节初2到初5、5·1和11的中间几天，其他时间随便冲。更狠的是，您买了票之后还能够抽10万的现金，最高是66666元，直接暴走。万一您中了，1年的旅行费全部省下来了。重点来了，现在是旅游淡季，人非常少，12月底了就要下雪了。天门上的雾凇挂满枝头，天子山的雪山穿山云海，坐索道来穿越冰雪风林，那才是真正的科幻冰雪星球。山顶呢比山底下要低8度，记得要穿厚点，但是美景绝对值得。担心买了不能用，期限内未使用能够无条件退款。我是导游阿伟，在张家界景区带团20年，负责人告诉大家，冬天才是张家界最美的，尤其是雾凇雪景就是精髓，就只有10天，399把张家界世界自然遗产变成你的后花园。链接就在下方，首漫屋。